小宅最怕什么？就是怕家电占太多空间。但这款冰箱超厉害的，它拥有极薄的机身，完美的贴琴厨房柜体，就像是为了小宅空间量身打造一样。不要让你的空间迁就冰箱，而是让冰箱适应你的空间。小宅规划要更灵活应变，让它完美的融入您的生活。Sharp 左右开冰箱绝对是你厨房中最灵活的好队友哦！现在购买指定冰箱，登录后保固再升级，最长10年超长保固，就像我们啦啦队的热情，永不退烧。Sharp 左右开冰箱，你的小宅生活好队友。